全淄博寻找电池健康低于85%的苹果手机。冬天冷了，如果你的苹果手机出门就得挂个充电宝，一天要充3-4电，还撑不到下班的话，那就来世纪威锋找宁哥更换个大容量电池吧。如果你还怀疑我们换电池专业度的话，那接下来看一看我们换电池是如何操作的。这是张店粉丝送过来的一台 iPhone 13，电池健康仅剩79%。粉丝大哥描述现在的情况，一天要充3-4电，还撑不到下班，并且手机已经伴有异常的降频卡顿现象。拿过来找宁哥，要求更换个大容量电池，并且恢复它的防水气密性。关于换电池，粉丝对比了好几家以后，最终选择相信宁哥。我们拥有换过接近5000块电池的经验，每一台手机都可以按照您的使用情况，给您提供适合自己的更换方案。下面是这台 iPhone 13更换电池移植高容量电芯的整体交付过程。iPhone 用户可以点赞关注，慢慢欣赏。如果你的苹果手机电池同样不耐用了，都可以点击视频左下角的团购链接，团购1张换电池的优惠券，选择离你最近的门店，透明化交付，面对面即可更换。